请打开会解本子。第259页，258页，258页。那么属于暗语的第五行。那么我们呢，在上一堂课呢，说到。这个修正差别性的法门和表，那么前面呢有一段的长长的文，在暗语当中呢，年间的暗语，那么第五行的第一行，说呢又南山立祖云，自论问曰：有人言罪不罪不可得，名为戒者何也？答曰：非为邪见初心，言无罪也。若深入诸法相，行空三昧，慧眼观故，言罪不可得。若肉眼所见，以牛羊无异也。今诵大乘愚者，自利己肉，不辞不堪此戒，自此慧行都不成习。由于此偈啊，不解本文，故取疏出。那么这个段落呢，以南山立足，这是横实抄里面的文，所以呢，自论问也，有人言罪不贵，罪不罪不可得，名为戒者何也？这在大智度论呢，属于见思四里面的文。那么问的意思就是说，有人说呢，罪或者不罪，罪不罪啊，不可得，名为戒者而安立啊，这个戒法，既然罪不可得，而安立这个戒法是什么道理呢？那么根据呢，《智度论》当中的原文，就是说呢，本来是说菩萨。对于罪不罪不可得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叫做斯波罗蜜。那就问呢，我们平常讲要舍恶修善，这样叫做持戒呀、啊？为什么罪不罪不可得叫做戒呢？那么底下回答说呢，非为邪见初心，言无罪也。不是说呢邪见初心，而说呢无罪也，讲这个罪呢不可得。若深入诸法相，行空三昧。邪见初心，也就是一般的凡夫啊，那就不能讲了，这个罪不可得。那因果是历然清楚。假使呢，深深契入诸法实相，修行了空三昧的时候，以慧眼观察，那么一切法是毕竟空寂的，而这个时候说呢，罪也不可得。那么罪无故说不罪也不可得，因为罪跟不罪呢，它是相对安立的。那么，因此呢，假使肉眼所见呢，以牛羊无异也。假使我们凡夫的肉眼所见呢，那么跟牛羊眼就没有什么差别。
意思就是说呢，牛羊这个畜生呢是没有智慧的。我们呢虽然身为人，但是呢没有波罗波罗蜜啊，是肉眼，那就跟牛羊也没什么差别的。今诵大乘已者，自利己肉，不堪此戒，自此慧醒，都不成喜。现在呢，诵大乘语，叫诵语呀，没有实际的修行。诵语的，诵大乘语的，那自己的道力呢？既然磊落了，觉行不能相应啊，所以呢，不堪可受持这个戒法。自己修持啊，过慧之行呢，所以大多呢都不来承袭这个戒法。由于此偈啊，不解本文，故取疏处。他们呢就引《大智度论》呢这一段文，罪不罪不可得，而作为依据。罪跟不罪呢都不可得，那还要持戒吗？就不需要持了。然而呢，他不了解论文当中原本的意思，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委屈的来疏通出来论文当中真实的道理。那么底下呢，上头呢是引南山立祖的文，那么底下呢也是呢抽大略的抽取那个要义来讲。以见之懒慢呢，以为无所作会比而言妙用，则是都迷皆见一混，圣凡灭法坏人莫生于此，初心之事啊，甚之领之。那么现在呢，看到啊，见到，这一种呢，自认呢。懒惰高慢之心呢，而认为，经上讲一切众生都有佛性啊，佛性呢是不生不灭的，那就呢不需要假借修行了，认为就不需要修行了，我现在就是佛了。做呢这个比会原文呢是比会啊，那卑鄙啊，鄙陋。过慧之行而说呢，这是妙用啊，本性当中的微妙的作用。如此的话呢，都是呢迷于这个皆见呢，天台所讲的六即佛，一切众生都有佛性呢，这是讲理即佛啊，理即佛。那要讲到理即的佛，三河大地啊，都是呢法王身呢，就不单单呢。只是我们这个凡夫而已啊，所以啊，都迷于有六个阶见，理即佛，在理性上呢是佛啊，还没有修得啊，而呢疑混圣凡认为都是一样的，昧法坏人啊，昧王或者正法。破坏啊，人家的善根啊，莫胜于此，没有超过这一种情形的。初心之人呢，要谨慎哦，那个领之就是要敬畏啊，要敬畏的。这里呢是讲啊，在后面呢所讲现恶法门当中的道理啊，这境界非常的高。不能够呢，依止于我们呢理性上是佛，就可以啊随意的造作啊，没有真正的修行，那都要落因果啊，落因果。好，接着我们看着底下的第一沙戒，那么第一的沙戒修正慈悲，我们看这个文。说呢，别言观行为人，善拂烦恼，能还故杀，
相识初心先断见后，以藏通出国齐，得到功力能断故物恶善。那么比较的实性，圆角的观行位的人都是属于外环位的，别言观行位人，就是别教呢是实性位，圆教呢是观行的观行位，属于外环，外环位。善福烦恼，他能够啊把烦恼调伏的，在观行位当中所讲的，念念照常理，心心习幻尘，片观诸法性啊，非假亦非真。那么这是呢善福烦恼。善于调伏烦恼，能够防止故煞。我们讲观行位的人不再攀岩外在的境界了，他能够呢念念照常理，念念当中呢能够照了真常的道理，一切法都是中道的，空有不二。所以呢能够防故煞，不再原有外在的境界那样的真实性了。我们唯有那样一念心，那一念心会起心动念呢，就是我们执着外在的境界真实有。所以说呢，他善恶烦恼的时候，能防止故煞。相识位，相识位的初心。那么初心呢，先断见后，以这个别教当中来说的话，别教来讲的话，那就是初住断见后，跟呢藏教呢出国通教，藏通二教的出国相齐的。那么出国呢断见后呢，得道功力。得道功界的力量呢，能断故物这两种的杀害，故杀跟物杀。如四重临死不忏是断故杀。那么琉璃王，琉璃王呢，因为过去的这个冤结啊，他琉璃王其实是被你所生的。释迦之位的人呢、对他有一种轻慢、等他长大的时候他就要报仇、报仇。而佛几次呢在路上呢跟他拦截了、回去之后他看到佛呢就不走了，又回去了，掉头回去了，再来这个旁边的奸臣呢脸臣又跟他讲啊，你要记得啊，这个耻辱这一桩事情不可以不报的，心又起来了。那么最后一次呢就过去了，世尊呢看了这个情形业力现前呢，没办法遮止他了，他就绕道而行啊。那到了这个迦毗罗卫国的时候呢，城里面的四种呢，四家种族的人，有人要开门，有的不开门。这个时候大家呢周仇，周仇啊，看谁的仇比较多哦，来决定开不开门。魔在当中呢就作乱了，结果开门的比较多，这门都开了。那原本呢？琉璃王呢到了这个迦毗罗卫城的时候呢，他们就扎营在很远的地方。那释迦族的人呢就拿着箭啊就往他扎营的地方射。那么平常来讲啊，他们有射一游行、两游行、三游行的哦，那么射箭呢都很准的。这一游行多长？40里、两游行80里啊，他可以射很远，而且啊都是中地。那么一射过去啊，有人射到钢盔，射到他的髋阔，但是就是不伤人。
哦，不伤人。那琉璃王呢，则身毛皆竖啊，可怕。我住在那么远的扎营，那么远的地方，他们竟然可以射到这个地方，还每一箭都射到了哦。这个旁边的大臣就讲了：“没关系，大王往前走，他们不敢杀生的。就到了城门下了。到了城门下呢，就刚刚所讲的，他们周戳之后，魔在里面作乱了，就开门的比较多，门就开了，开一进去了。哦，他们就开始杀生，那个坑啊，挖得很深啊，把人啊放下去，到腰的地方把它埋起来，接着用大象啊踏杀，都没有反抗的，没有反抗。这里面呢，有很多都是正出国的，所以这里讲啊，如四种宁死不战，宁愿死他也不战的，因为他没有那一种杀心呢。这是呢，断故杀，断故杀。那出国耕地啊，从犁4寸是断误杀也。出国圣人在家居士呢，他还有作物，哦，那耕地的时候呢，因为道公界的力量啊，他耕到哪个地方呢，虫就跳了，都是始终离开4寸的，这断这个误杀的情形。那华严二谛云，华严二谛啊，因性不杀生者，此曰教道。二谛解波罗蜜增上，华严经的二谛品里面讲这个二谛呢，性不杀生的情形，这是曰教道来说呢，二谛呢是解波罗蜜增上你这个误杀。或曰离杀二谛啊，即是界外悉陀含国也。或者就着离杀来说的话，二谛啊，就是属于界外的悉陀含国。界外、界内、界内呢，按小乘当中来说啦，哦，界外按菩萨来讲，悉陀含是界啊，这个小乘的果位来说。那藏教呢，外内二环。能还杀生地罪，藏教的外环跟内环，内环位、外环位啊，是能防止杀生地的罪，因为他们都呢沿着这个空性的理，能够沿着空性的理，出国以上呢，永断杀生之罪，证得我空真如啦，那就永远断绝了杀生地的罪。通教的干慧性地，干慧地是外环位，性地啊是内环位。那能还杀熟地罪，通教的理叫做自性空因缘有，它所成就叫做真空涅槃，叫真空法性。真空呢，就解灭前面的偏空。没有缘起的，那么真空就是因缘有，体性是空呢，在因缘上呢，它是有的，所以即自性空呢，因缘有，所以说呢，它能够防止杀熟地的罪。在《智度论》当中讲到啊，若说无常、空、无我地啊，亦不坏法相。这就讲啊，通教的，通教的理。八人，就是八人地，以气永断，亦复永断。那么八人地呢，断见后了，断见后，那断见后呢，当然他就永远断除了杀这个熟地。前面呢还没有证圣位的时候，还没有断烦恼，只是在修呢，在了解这个道理，不为啊。偏在一边的，但是一成就呢，这个圣道的时候，断了见后呢，就永远断除了杀熟地的。别教初心养性中道，别教的初心就是外环的实性，
最初就是信心，初信呢就是信心，它养性呢中道，养性中道不疑的，人皇杀中地之罪。到了实质实行，犹未永福思回向呢永远扶助了，修中道观呢这个时候扶助，出地的时候呢见到这个中道的真理呢，永远就断除了杀中地之罪，间断双杀二地之罪。到了出地的时候呢，所见的跟原教是一样的，那是圆满中道。前面所修呢是淡中，前面所讲非空非有，所以呢在修中道的时候杀恶地罪，到了出地的时候呢，那是非空非有，也亦空亦有，圆融中道啊，所以他也兼带啊断了双杀恶地的罪。以正道同年，因为他正的中道啊相同于原教的，相同圆教的缘故，圆教初心了之法界呢，不坏一法，能还双杀恶地之罪，故名第一清净。亦复论理名之清净，观行清净，乃至究竟清净也。那么圆教的名之初心呢，了之法界啊，是一向的，一向就是无相啊。无相是真实相啊，真实相。那么一经三谛啊，一心三观，它能够防止啊双杀恶谛，真实恶谛的罪，所见的都是中道，所以啊叫做第一清净。那么也论理讲到清净呢，也论到名之清净啊，观行清净，乃至究竟清净。那么明智慧当中呢，所悟的也是圆满的，圆满的中道之理。欧祖的相赞当中所讲的，中乘教义两融通呢，所悟依佛无异同，他所悟的中道啊，跟佛是没有两样的。所以说呢，从明智清净、观行清净，乃至到究竟清净。就究极位，究竟位的，究竟极佛。好，接着我们再看性乐法门。今明性乐，护业恶意，一用四杀，如古昔圣王先义杀婆罗门等五百人，乃是以其无量寿命，此亦可称为善事开者。又如无厌足王换作恶人而行之法，沙弥吞食外道，独令出家正果等，皆巧用四杀也。那么这当中呢，有讲三个公案。那么如古昔圣王先义呢，杀婆罗门等五百人，这是出在《大涅槃经》啊，卷十二《圣行品》里面的经文当中说到啊，说往昔呢，释迦世尊呢做大国王，那么他的名字啊叫做先义，他非常爱念呢敬重啊大乘的经典，乃至于呢在十二年当中呢供养国中的诸多的婆罗门一切所需啊。都攻击他们。后来呢，王就告诉呢婆罗门说了：“说师等精英呢，发无上菩提心。说你们呢，现在应该要发起无上菩提心呢，要呢成等正觉的。”婆罗门就说了：“说大王，菩提之性啊是无所有的，大乘经典呢也是一样啊。”大王为什么呢要使令我们呢同于虚空一样呢？当时的大王呢内心非常敬重爱念大乘经典呢，听闻呢这些婆罗门呢毁谤大乘 经典，就把他们呢的命根给断了。
而这些呢，婆罗门命中之后呢，因为傍大乘经典呢，就到了阿鼻地狱去了。哦，一般呢，到了地狱去呢，他会有三方面的意念，其中呢，他会意念他是什么原因来到这个地方的。哦，意念之后了之，因为自己毁谤大乘经典，不幸因缘果报被仙翼王所杀了。又来到这个地方呢，阿鼻地狱。了之之后呢，就对大乘经典呢心生惭愧升起一种非常恭敬之心呢。一下子，这个心升起来呢，这个地狱的果报马上结束了，就升到了甘露古王如来的这个世界，寿命呢，具足有十劫。这也是属于四相方面的善用四杀，杀害他们就是给予他们无量的寿命，因此呢，这也可以称为善事开证。又者呢，如同无厌足王，无厌足王呢是华严经啊善财童子53参当中的其中的一位善知识。善财呢，到了之后呢，看到这个国王用油果用肉体来处这一些罪人，看到之后吓到了，心想我是不是走错地方了？这是不是魔王的地方吗？当时就有天人在他旁边跟他说了：“善男子，你千万不要做这样的心念这是一位大善知识啊。”当时呢，无厌足王过来之后呢，就牵着善财童子的手说了：“来来来，跟我到我的宝殿去看看。”进去一看呢，他的皇宫是七宝所成的。王呢，知道呢善财童子的心念呢，就告诉他说：“要是我专门呢做这一种恶业我会有这么好的七宝宫殿吗？”接着呢，就给予善财童子开示当下就证得无厌足王的果位。那么无厌足王呢，他幻化出这一些恶人是幻化出来的，还有这一些很残酷的处罚的刑具做什么？就使令呢这一些想要造恶的人呢不敢造恶接着呢，底下另外一个沙弥吞食外道就度这些外道出家使令他们呢正果的。那欧益王是印度呢孔雀王朝的第三个国王，在西元前270年左右统一了全印度，因为呢受海比丘阿罗汉的感化呢，他皈依了三宝，因此就成为了拥护佛法的这个圣王。那么在欧益王传里面呢说到当时呢欧益王他身心三宝经常呢供养佛法僧三宝，这一些呢婆罗门外道呢都升起了嫉妒心，他们呢聚在一起当中呢就选择比较呢数就得那呢比较高的起500人，这一些人呢都能够呢诵习四维陀典天文地理，没有不博达的，他们共集在一起呢，这么议论说呢，说欧益王呢，一切呢完全供养这一些秃头这个剃头的秃人我们呢素就也未曾被他呢问到那我们呢要施舍什么样的方便呢，使令大王能够回心转意呢？当中呢，有一位善于做事的婆罗门他就说了：“说诸贤，而你们呢，就跟着我后面呢，往后7天呢，我当以这个咒力加持咒力把自己身体变成这个摩西所罗，飞到呢这个王宫门，你们就跟着我后面呢，我能够使令你们呢，使令这个欧益王大做供养。”使令你们都能够获得饮食的供养
所有的婆罗门呢听了之后呢，大家都很欢喜，那就怎么办呢？到了七天的时候呢，善咒的婆罗门呢，他加持咒语啊，咒自身就化咒呢，就化咒了，这摩西所罗在虚空当中呢，就会到王宫门头啊，诸婆罗门呢也跟着在后面，到了王宫的门头，就派人呢进去禀白国王，说呢虚空当中有摩西所罗带着499位的婆罗门呢从空来下，现在啊在门外。那其余的婆罗门呢在地上站着，想要见到国王。这个阿育王呢就使令他们呢，好，开门请他们进来吧。进来之后呢，就坐在两边的床座上。王就说呢，大家坐下来吧，然后彼此之间呢互相的问讯呢，这个问讯呢就是嘘寒问暖的，就说了，哎呀，摩西所罗是怎么样的情况呢？委屈你到这个地方来相见呢？到底是有什么需求呢？他就说了，我需要饮食。哦，需要饮食，那简单啊。王就赐令掌厨的人到厨房去，拿了500份的饮食呢，放在前面。这摩西所罗等等呢、啊，大家就推手啦，就说了，我重生以来啊，不曾吃这样的饮食。有一点不高兴了。这欧义王就说了。我、啊、也没有先告诉我吗？我也不晓得啊，你们适合吃什么样的饮食？摩西所罗呢、啊、跟大家呢就同神说呢，我所吃的就是呢剃头的秃人哦、啊、就是要吃这些沙门呢、啊啊、这时候阿育王呢就赐令一个臣子说，你到呢鸡头末世去啊，告诉尊者耶舍，王宫内呢有500位啊婆罗门，有一位自称叫做摩西所罗，不知道是人还是恶罗刹、啊、愿阿舍里呀、啊、来为我驱遣，使令他离去。所派去的这个臣子是邪见的婆罗门弟子，他到了大众当中去，就不称合国王所讲的话了。他自己说呢，说欧义王有500婆罗门，面貌呢好像是人，讲话又好像罗刹一样，只是这么说，我正想要啊得鲁沙门做饮食哦。这上座呢耶舍就告诉维罗呢，说了，来打板呐、啊，坐下，集合大众生呢、啊。哦，打板之后呢，大众生集合起来了。耶舍尊者呢，老人家就说了，我年纪大了。我为大众生呢，应该做这样的事，哦、大众呢就安稳的修行吧，护持佛法，诸位大德啊，就听我去了。哦、他要吃沙门，那我就去了。哦、他想我年纪大了也没有用了，我给摩西所罗吃了。第二上座呢就说了，说上座啊，你不应该去。哦、我现在身体啊无所堪忍啊，想一想应该是我去才对啊，你老不要去好了。第二上座就这么说。接着呢第三上座呢就讲了，说第二上座你也不应该去，这呢这个事情应该我去才对的。那如是辗转呢，乃至于呢到沙弥有168000位的出家师父呢，当中呢最下头的7岁的沙弥，他呢就起来了，到了大众当中长跪合掌而作这样的说，说一切大德圣不足以劳动哦，我既然年纪最小，不能堪忍呢护持佛法、哦、那唯愿大德必定听我去啦。这个上座耶舍就非常的欢喜啊，手摸着沙弥的头就说了，孩子啊你应该去的、哦哎、派遣来的使者知道之后没有等待啊，就先走了、啊、走了。回去之后呢，阿育王就问了、啊、说有没有人要来呢，使者就回答说呢，他们大家都是推来推去的，现在啊派了一位最小的7岁沙弥来了。
王呢就这么说了，说大德啊，羞耻的，使令小的来，使他做筹队。欧益王呢，听闻沙弥要来嘛，就到了王宫之外去迎接。迎接进来之后呢，这沙弥直接呢就坐到国王的宝座上去。这一些婆罗门看到啊，大家呢都升起嗔恨心呢，就说了：“这阿育王呢，大不慈悲啊！我们这一些宿德尚且都不起来啊，迎接我们，为什么这个小孩子啊，自己却出门去迎接？”这个沙弥啊，就问了阿育王说了：“说王现在叫我来呀，有什么事情呢？”这个阿育王就回答说。这摩西所罗呢，想要啊得阿舍离当饮食，哎，他要吃沙门呐，所以阿舍离尼的心意啊，看要不要给他做饮食吃啦。沙弥就说了，我年纪小，哎，早上来呀，还没有吃，来来来，你吩咐下去呀，先给我吃饱了，我吃饱了才给他吃啊。这个王听到之后呢，就赐令掌厨的人到厨房去呢，拿了一桌的饮食出来，一下子吃完了，吃完了又进去拿，一共拿了500桌的饮食，哎，沙弥呀，一下子通通吃光了。王就问呢，阿舍利有没有吃饱呢？回答说呢，还没吃饱啊，没有吃饱怎么办呢？王就告诉呢掌厨的人来。你去把库房里面所有的饮食通通拿出来供养阿舍离呢。沙弥呢得到饮食，一下子又吃完了。这时候呢，王又问呢，说阿舍离啊，有没有吃饱呢？我还没有吃饱啊，饥渴如本呐。这个监厨的人呢，就禀白国王说了，所有的饮食都吃光了，库房里面的也都拿出来了，更没有其他的饮食了。这沙弥就说了：“来呀，我还没有吃饱啊！你把最后那一个婆罗门抓过来，我想吃它。好，哎，把抓过来，一口就吃下去了。那么一下子呢，499位的婆罗门通通被吃光了，唯有剩下呢这摩西首罗，他就非常的恐怖，赶快挥向虚空，想要离开的。那沙弥一下子这个手呢就伸长过去呢，把它抓下来了。”又把它吃下去的，吃完之后呢，这时候欧益王呢在旁边看了500婆罗门呢，通通被吃光了，再来呢，是不是要换我了？没有人可以吃了。这沙弥知道欧益王起心动念了，就告诉王说了：“王啊，你不用怕，王是佛法的坛叶啊，终究没有损害你。好了，我不会吃你的。”又说呢，王能不能够跟我到鸡头末世去呢？阿育王就说了：“说阿舍离啊，将我上天入地，我都跟着去。”好，沙弥呢，这时候呢，跟了国王到了鸡头末世去了。到了之后呢，王啊看到沙弥啊早上所吃的这一些饮食呢，完全呢都分给大众生呢，一人一份呢。所吃的这个500位婆罗门呢，都脱发剃掉了，也穿上了袈裟，在所有的出家众的最后面坐着。最初吃的那一位啊，就是在第一上座，那最后面的摩西首罗啊，就排在最后面。500人呢，见到国王跟沙弥这个惭愧心呢，非常的严重啊，极深惭愧的。说呢，我们尚且不能跟沙弥共战呢，何况跟诸大德共角力呢？就好像蚊子啊，要跟金翅鸟比赛啊，看谁飞得快，自不量力啊。思维根本是不能比的。这500婆罗门呢，心生惭愧，这惭愧心一升起来啊，烦恼断了，当下呢，就成就的须陀洹。那这也是善用四杀。善用四杀，那其实就是利益他们的啊。使令这一些啊，500婆罗门呢，证得这个须陀洹出果。好，那么这是呢，有3个公案呢，四杀的情况，3个公案讲过。接着呢，第二呢，用礼杀。所谓是无名户，
害贪爱母，护生悉是杀，杀尽是安居也。前民不杀，必至佛果，方得究竟清净。此文明杀，亦至佛果，方得究竟杀尽耳。礼杀，礼杀的话，所谓呢是无名护，无名像父亲呢，害贪爱母，有无名呢贪爱啊，而产生了种种的轮回啊，所以要是无名护，害贪爱母，护生，所以必须要杀生啊，要将无名贪爱给杀尽了。杀尽之后呢，才能够安居啊！前明呢，事相上的不杀，在事相当中也必定要到达佛果，才是究竟清净的。这个地方说明理杀也是要到佛果，才能够究竟杀尽了无明贪爱的烦恼了。这是讲到性乐法门。那么到这个地方，就是最初第一条戒，第一条戒呢，讲过了。因为第一条戒呢，在每一门前面呢都有长行述义的情形，所以时间呢用的比较久，用的比较久。那接着呢，第二条戒之后呢，直接呢就呢会说明这个表里面呢它的意思，那就会比较快一点点呢。我们也不敢说怎么快的。那接着呢，我们呢就要说明第二条戒。第二条戒，请看着第三十页的地方，前面呢会解三十页的地方，跟第二啊道戒。第二就是十波罗夷当中排列的次第，属于第二条。道戒呢，道就是非礼神者曰道，非礼就不合正理，侵损他人的财物呢，都叫做道。在律中呢，有几种名称：不逾矩、却、节、道。道的名称，它的意义包含呢比较广泛，只要呢是不合乎道理，使令对方呢损失财物的话，这种行为都构成了道，构成道的。这个道是所犯之过，戒是能对之之行门，合起来叫做道戒。我们呢看着这一条戒的字义。补充呢讲义，第二十六页，附表二，二十六页呢，附表二道戒第二，自义者类变十种，一业道众故。为非礼偷窃、偷劫，障道有神，护子众千，岂堪入道？至于这一条戒的意义呢，业力来分别也有十种。第一呢，业道众故。那么犯偷盗的行为啊，在业道当中，这过失是非常深重的缘故。意思是说呢，不合乎道理偷窃抢劫人家的财物，障碍修道呢是特别深重啊，背负呢这种重大的罪愆，难道呢堪可证入圣道吗？这是第一种业道重故。二，坏净法故，古来诸国无不同治道为重罪，佛教道属大小圣戒悉自为重，坏净法，这净法包含世间法律跟呢佛法当中的戒法，
古来呢，所有的国家没有不呢相同制定呢，偷盗是属于重罪的。而佛教当中呢，出家跟在家大小两乘的戒法，也都完全制定呢，是属于重罪。因此呢，有这一种行为呢，就破坏释教与佛教的净化的缘故。三生老身故，为财即是众生及贪爱处，非离亲斗恼他之甚呢，故非所宜。第二呢，生起恼害身众的缘故，意思是说呢，财物也就是我们凡夫众生呢，极为贪爱执着的地处啊。古人说呢，人为财死，鸟为死亡，这是说明呢，贪爱的情形。非离亲斗，不合乎道理来亲损道德的话，恼害对方的情形是非常深重的。所以呢，不是呢菩萨佛子所应该这样做的。四损财及命故，为财是众生行命之际，若道彼财即是夺命呢，故自论十三偈引。一切诸众生衣食已之后，若劫若夺取，即为劫夺命。偷盗呢，不但呢损害啊亲损财物，连带也亲损众生的生命。意思是说呢，财物是我们凡夫众生呢身形寿命之所依赖记住的。没有财物啊，生命也就呢不得救济了。所以呢，假使菩萨佛子偷盗众生的财物，那也就是夺取他人的生命一样的。因此，在《大智度论》呢卷十三偈颂当中这么说：一切诸众生衣食已至火，一切所有的众生呢，都是以衣服饮食来养活自己的生命。若劫若夺取，假使来抢劫或者夺取他人的财物，那也就是抢劫夺取他人的生命一样的。所以说呢，侵损财物以及他人的生命的缘故啊，这是第四点。无私所化故，为偷盗之人，一切众生眼不喜见，况受其化。第五，失去所应该教化众生的缘故，意思是说呢，偷盗的人，一切众生呢，眼睛都不喜欢看到了，连看都不喜欢看呢，何况还能够接受他的教化吗？所以说呢，有这一种行为，就失去所应该教化的众生。六，坏信心故，为作此极恶，令之众生因信不信，以信者皆坏。第六，破坏众生恭敬信仰之心，意思是说呢，做了这一种极为恶劣的行为，就偷取人家的财物啊，那就使令呢一切众生应该恭敬信仰的，而不恭敬信仰的，已经升起敬信的都破坏啊，褪去他的道心呢。说呢，想不到我们所恭敬的对象，竟然会做出这种事啊！哦，信心因此退失了。七污四门故，为恶名流布，几世皆嫌，秽累四重，起过于此。污就是染污，染污的四门，这个佛门。意思是说呢，这种不好的名声呢。就流布于十方哦，谁都知道了某某人呢会做这一种事，即使所有的人呢都嫉贤呢，这佛教徒呢怎么会这样子呢？哦，为了呢我们自己一个人呢去污秽连累的佛门，难道有超过这样的过失吗？八为正行故，
为呢，危害菩萨大慈大悲济众生行。第八呢，观为菩萨正行的缘故，意思是说，观为损害呢菩萨原本的大慈大悲，要拔苦以乐啊，救济众生的行门。平常说呢，菩萨的发心呢是但愿众生得离苦，不为自己求安乐。而现在呢，反而为了自己的快乐啊，来偷盗众生的财物，使令众生苦恼了，那就颠倒了，观为损害了菩萨之行。九思六度故，为贪色六度，盗坏一贪，六度俱坏。第九，由于偷盗的行为，就失去六波罗蜜的缘故。意思是说呢，贪就是布施度，布施波罗蜜啊，就摄受了六波罗蜜。为什么？在日本呢，尼兰国师的《菩萨戒本书》日珠抄当中呢，引证呢功德是菩萨的般若论，论上头说到啊，布施的名称当中呢，就记住六波罗蜜。施有三种，三种施呢，就收摄的六度呢，何等三种？第一财施，就资生施，就财施；第二呢无畏施；第三法施。财施就摄受檀罗波罗蜜，无畏施呢摄受了施罗波罗蜜跟呢产提波罗蜜，就忍辱波罗蜜。因为呢施罗波罗蜜呢车子杀道等等的事，那就施以众生无畏啦。还有呢产提就是忍辱波罗蜜，对于呢未做的恶使令不做，已做的恶使令断除了。这个呢就使令众生呢不生起怖畏啊。所以呢这个无畏时就摄受了施波罗蜜，还有呢产提波罗蜜，就忍辱波罗蜜。法施当中呢摄受了其他的三种，就精进波罗蜜、禅定波罗蜜跟般若波罗蜜。因为呢做法的布施，众生呢闻法之后呢精进修持，成就禅定，开化般若妙慧。所以说呢，檀波罗蜜有三种布施，就摄受了六波罗蜜在里头。盗坏一贪，六度俱坏，偷盗的行为呢，就破坏了檀罗波罗蜜啊。本来要布施呢，现在偷盗了，就破坏了。一破坏呢，六度俱坏，有六波罗蜜都不能成就了。其他六度也破坏了，所以说呢，施六度故。接着呢，十乖四色故，为应以财色，或方受法，今缓窃盗，四色同亡矣。第十呢，乖为四色行的缘故，意思是说呢，菩萨首先呢，应该要以财物呢来摄受众生，也就是行四摄法，布施、爱与利行同事，首先呢就是要行布施摄，以财物呢施以众生呢，众生呢就被菩萨给摄受了，然后呢才授予佛法，那么教导他怎么样修行。所以经上说呢，先以一锅铅呢或令入佛智。现在呢，反过来呢，窃盗众生的财物啊，四摄之行呢，同时也就灭亡了。那么以上呢，由于这十种的原因，所以自律这一条呢，不可以偷盗的。其次呢，我们再看
戒文的本身，我们看这个经文，前合掌哈。若何执自道，教人道，方便道，奏道，道因，道缘，道法，道业，乃至鬼神有主这一劫物，一切财物一针一草不得故道。而菩萨应生佛性，孝顺心，慈悲心，常助一切人生苦生乐。而反更道人财物者，是菩萨波罗夷罪。这一处呢，若何止底下呢，小字的地方呢，说明文魂散戒文当中呢，那分成三个段落。这一处是标人二稀释，第三是结罪。今处标人，现在这一处第一段呢，第一个大段呢，就是标人，就标记出能换的人，就是若何止这一句。这个若何止的意思呢，跟前面的第一条戒的解释呢，都是相同的，也就强调呢，有换戒的资格。没有换众戒，没有舍戒，安住在呢菩萨的律仪当中呢，乃至不隔他因，自知呢自己受了菩萨戒呢，就有换戒的资格。接着呢，自道、教人道、方便道、奏道。底下呢，小字的分科，第二细事呢分三，分成呢三个段落。那么这一处不应，第二明应，第三结不应。这一处的不应，不应就是诸恶莫作，属于止恶呢，舍利一戒。在这一处不应当中，又分成三个小段落。这一处举道事，第二成也相，第三己轻况重。现在呢，今处就现在这一处举道事。挤出脱道的事情来，自道教人道，那么道，藕益大师呢合注里面解释：不与而取他物，名之为道。不与，就是呢，这东西呢，主人没有给我们，而我们呢，却把它取为己有，这样呢，叫做道，叫不与取。不允许。前面说到呢，非礼轻损叫做道，这是比较广义的道理，包含所有的行为。自道有八种，自道就是自己亲自呢来偷盗，有八种。底下说明呢，或卓然截取，或潜行窃取，或诈术骗取，或势力强取，或持送取，或抵慢取，或受寄托而不还，或应输税而不纳，有八种。第一种呢，或卓然截取，卓然光天化日之下呢，明目张胆的抢劫其他人财物，或者潜行，就偷偷的趁主人呢不注意去窃取，或者以欺诈的技术呢而骗取，像诈骗集团呐、以前的金光党啊，或者势力强取，仗势他人的力量啊，像啊地痞流氓一样的强行而取。或者呢，持讼起，持讼就是打官司。本来事情呢不是这样呢，强词夺理，假造证据呢，其他人的财物。或者是抵慢起，抵慢就是抵赖，就是要借啊，借了又不还，一天拖过一天呢，一天何其多，就是抵慢了，抵赖啊，不还。或者呢，受寄托而不还，受人家寄托财物呢，然而呢不还给人家，这也是道。或者是呢，以少还他，说你没有寄那么多啊，就是这些而已啊，
那也是道。或呢，应熟睡而不纳，应该熟睡而不纳睡，或者少纳落睡的情形，这个呢都是属于道，属于道的。或者你人家的版权所有跟人家盗版，这也是道。在律藏当中所讲道是智慧财产权，有版权的你跟人家拷贝啊，那你这个也是犯道的。而你在网络上买人家盗版的，没有呢正犯呢本罪，但是也要犯轻罪的轻过罪，而最初盗版的那个要犯重的。那么以上呢列出八种呢自盗的情形，也只是业力几出，实际上呢盗的情况很多啊。按戒律当中讲的，只要使令对方损失财物，都是入于道的范围。教人道者，教人为我截取，乃至为我脱税也。或单教人做八种道，利也不入己，不解重罪，是此皆兼治耳。教人道的情形也有八种，从最初教人为我截取，是为我本身利益归我们自己，乃至这乃至就是超越中间的六种，乃至到第八种教人为我脱税，利益也是归我们自己的。这种情形同样呢五钱就换重之下呢减倍。假使但是教人做八种偷盗的行为，而利益呢不入于我们自己，是归于对方啊，这样呢不结重罪，不结重罪也要犯轻过罪啊，是这一条戒兼治的情形罢了。教人呢做盗的行为，不能讲他没有罪，他也有罪的，犯的比较轻。方便道者，彼物自来方便常举，如攘阳之类。所谓的方便道，就是说东西自己来到我们的地方，我们就顺手方便把它常举起来，就如同攘阳之类，在《论语》的子路篇里头说到，说我的同学当中有职工者，他的个性呢很正直，行为很端正的人，其父攘阳，儿子正直，说他的父亲呢做顺所牵羊的事，意思是说呢，因为呢羊来到自己的家，做父亲的人呢就顺所牵羊把羊抓起来了，攘阳就顺所牵羊的意思呢，这儿子呢他很正直，就出来呀举花作证啊，举化父亲的这个过失，这是方便道。那么做道者，以种种作数其他物或潜意鬼神等做道，以种种的作数而取他人的财物，或者加持作仪啊，这个使用中东西啊自己来到自己的地方呢，这东西自来呢，或者是呢潜意鬼神等前往去窃取，那么莲池大师的花言呢说了，窃随己沾叹者，杀事都可面成，盗魔必须密意，沾叹随己是虚故类之也。意思是说，在戒文当中，前面杀戒呢，有赞叹杀、见咒随喜，而道戒当中呢，为什么缺少了呢？那么底下说明呢，
杀的事情大多可以啊当面来说明啊，而呢偷盗呢的谋略啊，必须要秘密私下的啊，关起门来啊商量，没有公开呢。所以呢，公开来赞叹啊，赞叹到水洗到这种事情啊，非常稀少。因此之故，在戒文当中也就省略了，没有赞叹到建作水洗。那么以上呢是第一个小段落，举出偷盗的事情来。接着第二小段是成业相，成就道业的相状，道因、道缘、道法、道业，因、缘、法、业有四个次第，成就这个根本罪的。什么是道因呢？何处云？道因者，心心，心心呢，故取他物，或以产心，或以起心，或嗔恚心，或恐怖心，兴起我们这一念呢偷盗的心，故就是有心想要呢盗取他人的财物。最初升起这一念心叫做盗因，或者是以谄媚之心，或者以邪取不正的心，或者以嗔恨心，或者以恐怖对方的心，这一些的心态都是属于偷盗的因，盗因。道缘者，穿于窥看等缘，穿于于就是墙壁啊，把墙壁啊打一个洞啊，或者呢爬过去啊，窥看，窥看呢，也就是人呢侧身呢，从门缝往房子里面看，这个叫窥看，了解啊房子里面的情况。这些都是属于道的助缘。道法者，花药卷起等事，花药用万能的钥匙，从门把它打开呢，那卷起他人的财物等等这一些事情，或者趁着黑夜啊偷偷进去的，这属于道法。道业者，其他物离本处。将他人的财物集起来，离开原本的地处，这时候呢，就成就呢道业根本罪。花引，花引接着说，离处成道业，未离处犹在道法也。说财物呢集起离开原来的地处，就成就偷盗的业的根本罪了。财物呢还没离开原来的地处，就是说呢，你的时候碰到这个东西呢，想了不可以拿了，所以已经碰了这个东西，或者转动这个东西，还没拿起来，还没拿起来，犹然还是属于道法的范围，那就是重方便罪，重过。他要对三位比丘或者比丘尼忏悔的。下文说呢，大意一念本起道因为因啊，道心为因，多种铸成其道为缘，道中知具方则为法，正作用成就道事为业。大意来说，一念呢原本最初升起道心，这是属于因，而多种的情况来帮助他成就偷盗的事，这是属于助缘。在偷盗当中的资具、资助的工具，或者是方法诡则，这是属于道法正作用，则正是偷取这个财物，即离本处呢，成就啊偷盗的事，这是属于业。道业了。那么大智呢里头说呢，莲池大师发言说，争吵叛道，五钱叛众也。 后一个段落当中讲到偷一争一吵，这个呢就判定要犯偷盗，
但是呢，偷五钱才判重罪。五钱是多少呢？后面的罪项当中呢，会加以说明。接着，乃至鬼神有主贼贼物，一切财物一针一草不得故盗。这是第三小段呢、啊，举轻况重，举出轻的一针一草尚且不可以偷盗，何况是重物，价值五钱的东西。那么花言呢，里面解释说，乃至者从众之轻，故也举况。乃至的意思呢，就是从众的啊偷五钱或者五钱的东西，具足的道因、道缘、道法、道业，所谓的因缘法业具足的，啊，到五钱、五钱物，乃至于呢到最轻的一针一草。所以叫做举况，举轻的来比况重的，一针一草都不可以盗，比况重物那就更不用说。文中呢有四种财物，一鬼神物，乃至鬼神，就是鬼神物，就供鬼神的东西，像土地庙当中的有人供养这个水果啊，或者呢打个金牌啊挂在神像的上头身上的，这一些啊都是属于鬼神之物，鬼神的东西。二呢，但系有主物，有主之物呢就包含了所谓三宝物、个人物、非人物、畜生物。但只要是有主之物，这个主不单单只是说人呢、啊、叫主人，不是啊、哦。主三宝可以做主，非人做主，畜生做主，我们平常的人做主。啊、哦，主就对这个东西可以自在，叫做主。啊、哦，供在土地公里面的水果，那个土地公呢，他可以自在，这是他的东西。哦，他要给人也可以，他不给人也可以，这个叫有主，有主物，包含了这四种：三宝物、个人物、非人物、畜生物。三呢，劫劫物，就是盗贼劫夺的这一些财物，他们偷回来了，菩萨佛子也不可以把那啊。夺取回来，所以呢，盗劫所抢夺的财物呢，过所了，你不可以把它啊夺回来的，那也要换盗的。是一切物，就包含所有的，乃至于呢一针一草等等的财物，一切物。底下呢有问答，问。其劫贼物呢？因何换道？答：持有恶意。若劫是我物，我以作思想；若劫是他物，他以我无以，皆不予取也。问的意思：夺取盗贼的财物，也就是盗贼呢抢夺回来的这一些的东西呀、啊，我们把它夺取回来，为什么我们自己也会换偷盗呢？底下回答说，这有两点的意义。第一，假使盗劫所劫取的是我们的东西，他偷走了，那我以做思想呢、哦、我们自己、啊、已经做失去财物的想心呢、啊、我的东西被偷了掉了、啊、后来呢纵然你了知谁偷你的东西呀、啊、你也不可以把它夺回来的。这跟一般世俗的想法不一样了、啊，感觉呢好像会有冲突的啊。那我们后面呢会讲它的意思的。嗯。第二呢，若劫是他物，盗贼
所结起的是他人的财物，他人以我就给予我，无以或者没有给予我，我们也都不可以把它夺回来。夺回来呢，自己就要犯不予取的盗戒了。这个道理呢，我们呢在下一堂课，我们再来分别说明。因为呢，这个跟一般的世俗的观念呢是不一样的。佛法是讲因果的，讲因果。好，那么时间到呢，向下文长会以来日回向。